生了吗？小讲堂，宝宝咳嗽该怎么办？秦梦云，爱地公护理部组长，从事母婴护理行业3年余。宝宝如果说有咳嗽的现象，特别是在平静状态下的咳嗽，我们不建议在家里面自行观察，应该立即去医院进行处理。因为青少年的病程的话，相对来说发展的会很迅速，特别是平静状态下咳嗽，它会立刻引到支气管以及引起肺炎的一个发生的一个几率。所以说，只要出现了咳嗽，我们就去医院治疗。只要是出现了咳嗽之外的，比如说流鼻涕，比如说打喷嚏这样的一些现象的话，首先我们可以掏一下他的鼻子，可以用那个细棒棉签。看得见的部分我们轻轻的掏出来，比较深部的一些分泌物的话，我们可以使用深海盐水喷鼻液，一天的话就是3到5次。3天如果说没有任何的一个好转，我们还是要去医院看一下他这样的一个情况。那么有痰的话，我们可以选择拍背，就是打嗝把他的痰给拍出来，空心掌从下面往上面避开脊柱，然后轻轻的拍嗝给他拍出来就可以。宝宝咳嗽怎么办的重点：1. 平静状态下的咳嗽应立即就医。2. 流鼻涕、打喷嚏可以使用深海盐水喷鼻液，3天没有好转应立即就医。3. 轻微有痰可以用拍嗝的方式处理，严重情况下去医院进行雾化。